台湾普陀山普济禅寺正殿大圆通殿供奉的是毗卢观音佛祖。我们常见的观世音菩萨像通常具有母亲般温柔婉约的女性特质，但在普济禅寺所供奉的毗卢观音佛祖，头戴毗卢帽，相貌庄严，有勇猛大丈夫像。这是因为台湾普陀山普济禅寺的主庭是位于浙江普陀山的普济禅寺。台湾普陀山普济禅寺大圆通殿的主事佛毗卢观音佛祖，为什么称毗卢观音佛祖？他为何又戴着毗卢帽呢？因为我们有诸佛法脉，所以以下我用三点来做个说明。第一点是法脉源流，第二个是历史源流，第三个是外向源流。第一个法脉源流，因为台湾普陀山普济禅寺从2005年1月17日由我跟慧师父去到中国大陆浙江省普陀山三大寺之首普济禅寺，承奉着诸佛的慈谕，要我们把毗卢观佛祖的法脉引请回台。那么在这样的过程里面，世俗人所说的子承父姓，所以我们的主庭是中国浙江省普陀山普济禅寺，那么里面所供的主事佛是毗卢观音佛祖，我们这里当然也叫做毗卢观音佛祖。当然那个地方的毗卢观音佛祖高8米8，我们这里是高8米33，这是第一点法脉的源流。大圆通殿是普济禅寺的正殿，因为一般人通常将圆通视为观世音菩萨的代表，毗卢观音佛祖在最初发心塑像的过程中，以华丽的毗卢帽宝冠而延伸，取其外貌头戴毗卢宝冠，所以称为毗卢观音佛祖。如同佛三身中的法身毗卢遮那佛，毗卢乃大光明藏，即遍一切处光明遍照之意。十方新闻记者赖一荣苗栗采访报道。